这么大的门，走，脚，脚一声啊！现在楼上有炸弹，你现在立刻撤离这里，快，快开门啊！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大门锁怎么打不开啊？哎，怎么打不开？好好的。站长，你刚才说那个什么炸药啊？我现在没时间跟你解释这么多了，赶紧开门吧！打不开，门锁坏了吗？打不开！快快快，看一看，怎么打不开啊？打不开！你们别着急，你们等我一下。2个小时之内，你要不把小米安全带到这里，我们大家一起死。好，我现在就安排。来，往那边走，快，注意安全，注意安全，跟上，跟上，快快往那边走，往那边走，快，确认一下后面还有没有人啊！快，赶快撤离！赵启坤，到底怎么回事？ 人家在天台被刘伟给劫持了，上面还有炸弹，怎么可能？他刚才给我打个电话，我现在有必要骗你吗？小赵，你快想想办法！阿姨，你别着急，放心吧，我已经安全的把你们送到救助去，你们先让一让，往后退一下。联系林晨一看，大衙门卫送到华修院。别废话，立刻马上！ 看守所到这还有一段距离，咱们都冷静一下。刘伟，看看是不是你杀的？ 严谨，你挺聪明的，怎么会问出这么愚蠢的问题？KK 那种小崽子也配我亲自动手啊？跨年夜当晚，你故意跟我闹别扭，提前离开，难道你没有什么预谋？有预谋也是杀你！我早他妈应该一枪崩了你！这不是你干的。 都到这份上了，我有必要骗你吗？我身上差多背他这一条人命吗？KK 明明就是你杀的。程队，继小吴家被困住了。严姐，小吴家被困住，出不来了。 你大哥段瑞生是不是被你杀的？是我杀的，怎么了？为了小美人，跟你有关系吗？先是有段哥
后来再有我，你说小美人怎么就对你不动心呢？这20年来，你对小美人可谓是掏心掏肺，可她呢？她把你当成什么呀？一条狗。这样一个女人，值得你为她拼命吗？值得。小美值得我为她做任何事情。可你现在什么都做不了，你别以为我现在不敢杀你。 刘文，我一定要告诉你，小美人今天一早已经被枪毙了。 排到大队了，这么短的时间，他们肯定赶不过来啊！喂，送一个工具箱上来，快！什么？你疯了吗？那哪有拆不了？你赶紧下来！这附近都是居民，连扔的地方都没有，不成的话，我总得承担。送工具箱上来，快！等等，刑部支队长命令：严警立刻停止排爆，进行人员疏散。全体严警，严警，向你下命令，立刻停止排爆，马上撤出。 真的没有时间了，人命关天，快！林局，严警在59特战队的时候曾经做过排爆手，有过成功的排爆经验。现在排爆大队暂时无法赶到，那么让他尝试一下。排爆大队还有多长时间能赶到？最快还有10分钟。 严姐，我们已经安全到楼下了。那就好。等我把手头的活忙完，晚上肯定回家吃饭。
怎么了？怎么不说话了？该不会咱妈又生气了吧？没有。她同意我们结婚了。真的？可以啊，媳妇儿。这回真可以当着咱妈的面喊你媳妇儿了。你跟她说，结婚以后不管大小事儿，我都会让着你。媳妇儿，你最喜欢吃的东西是什么？你做的饭。最喜欢看的电影是什么？《罗马假日》。那你最喜欢的颜色是什么？请报简叔。这么一出，他对小美人也真是爱得惊天地泣鬼神了。刚才哥们帅吧？行了，别装了，瞧你那手抖的，后怕了吧？婚还没结，我可舍不得死。对了，赵天辉呢？我得好好谢谢他。他应该去核实刘伟跨年夜的去向了。如果战宇真的不是刘伟杀的，那这个案子就更复杂了。我实在想不通啊，除了刘伟以外，还有谁那么想要杀我？你刚从鬼门关出来，别想那么多了。就凭赵宁辉那股子轴劲儿，再复杂的案子也会有出路的。行了，不跟你说了，我回队里加班去了。来，刘伟都死了，还不让休息？刘伟是死了，但那个制毒人还没有抓着呢。制毒人，根据小美人的交代，他们的配方是刘伟从一个制毒人手里偷来的，但那个人跑了，我怀疑那个人才跟6年前的案子有关。关于那个制毒人，你有什么线索？你的卧底工作已经结束了，不归你管的事就别操心了。你放心，人我一定会找到，案子我一定会查清。你还是想想怎么照顾你媳妇儿吧。啊！坏了坏了，别说小欧了，我丈母娘才开始接受我，就出这么大事儿。
拜拜。妈，原来您才是咱们家的大厨啊，难怪轻易不出手。生气就是生气，你喊一百遍妈也没用。妈，严谨都累了一下午了，你好歹让他吃口饭，得教育他呀。命差点都没了，你还吃什么饭呀？严谨，你给我听好了，从现在开始，你不再是一个人，你有小欧，将来还有你们自己的孩子，无论做什么事儿，都要对家人负责任。你要彻底的铲除一人吃饱全家不饿的光棍思想。我不管你骨子里有什么英雄主义的情节，以后再上演这出惊心动魄的大戏，我就让小欧立刻换人。我发誓，我严谨，从今往后绝对不会拿生命开玩笑。谨言慎行，努力挣钱，好好养家，以家庭为主，以小欧为主。好。今天这么重要的日子啊，怎么也得喝两杯。等着，我去拿酒去。好嘞。认识这个人吗？认识，这不刘伟吗？他不是跑了吗？跟他熟吗？我们这是合法生意，怎么会跟贩毒的有来往？他就是到我这儿来消费，我对他有点印象。去年的12月31号的晚上，他来过这儿吗？警察先生，我真不敢得罪刘伟。不用害怕，他已经死了。死了？哎呦我的天哪，这个王八蛋一天对我连孔在吓的。哎，那他赊的账我跟谁要去啊？你先回答我的问题。去年跨年夜的晚上，他来面来过这儿？来过。那天晚上我们店里做活动，他来的时候还跟我打了个招呼。几点来的？又几点离开的？大概是晚上10点左右来的吧，然后在包房里边玩得挺晚的，第二天中午走的吧。那天的监控还有吗？呀，那肯定没有了，我们这儿只保留1个月的。那你还能帮我们找到那天晚上跟刘伟在一起的人吗？我们需要核查一下。这个没问题啊，你们先坐，我去给你们问。通过跟几个服务生的交谈，基本上已经可以确定，去年跨年夜当晚，刘伟人在夜总会，没有杀害战友的可能性。我早就对刘伟没抱什么希望了，他要真是凶手，怎么可能一点线索都没有呢？不是刘伟，也不是严谨，那还能有谁呢？这大半年高开低走的，全白费，现在咱们连寻找的方向都没有。这么点困难就把你们全打趴下了是吗？咱们手里的证据都指向谁？可严胜已经通过那个实验，排除了清洁工就是严谨的可能。
严审是律师，他的责任是保护委托人，并不是寻找真相。严审用带有煽动性的实验保护了严谨，但是他并没有付掉我们手里其他所有的证据。那您的意思，严谨还是嫌疑最大的那个人？他从来没有从我的嫌疑人名单里去除过。说句心里话，头，昨天严谨干的那些事儿，我还是挺佩服他的，有点没办法把他跟那个杀人犯联想到一起。在我眼里，他是不是杀人犯，靠证据说话。听好，继续加大力度，寻找分尸工具跟分尸现场，这个目标是永远不变的。我们还要重新研究，严审的实验到底是不是天衣无缝的，从什么地方跌倒，就从什么地方爬起来。记住了吗？是是。这逛了一个下午，我腿都打软了。辛苦了啊，老婆，来，对，我给你捶捶。真行。是你的初恋女友吧？这不是，孙佳玉的女朋友叫石榴五月，啊，我们原来都一起玩的。五月，这个名字好。哎，那他怎么叫？肚子好饿，申请加个餐行吗？Thank you.
小欧，姐夫三已经好了，请夫人用餐吧。你怎么不喝啊？这个东西特别好，饱腹又通便。嗯，你试试。你怎么了？我就有点累了，我不下了。要不你回屋里躺一会儿。我明天一早还要忙活，我就先回去了。我送你吧。不用了，我叫个车就回去了。真不用我送你吗？不用了，晚点微信联系吧。那行，那你注意安全啊。这可是我进季家门的证据啊，我可得收好了。闺女，爸，哎，妈，哎哎，我呢？好孩子，来，那个自己家的小店，饭菜都准备好了，兄弟，再喝两口。来，吃饭了。你几天没回家了？两三天吧。头儿，不是我说你啊，这案子永远查不完，你不能一直泡在办公室里，这样你以后可怎么找女朋友啊？
过你这话好像说的也有道理啊。今儿天不错呀，是该出去溜达溜达了。这样吧，盒饭不吃了，你陪我出去吃点吧。我哪有资格陪你出去吃饭啊？我一堆工作还没做呢，一会儿还要带着兄弟们去搜索分尸现场啊。发现给你小子个福利还不接着是吗？那你回去干活去吧。哎，别别，我女朋友最近发现了一家特别好吃的火锅，要不我带你去麻辣一下。行，就去那家吧，今儿我请你。哟，铁树开花了。再那么多废话让你掏钱啊。走走走走吧。日子我可看好了啊，六月六日，这个农历的是五月初四，那个是个好日子，才子佳人，门当户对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亲家有心了。有心、啊、就这么定了。就这么定了，听到了吗？终于有人能站得住我哥这泼猴了。怎么说话呢？我要是猴，那咱爸咱妈是什么呀？你嫂子是什么呀？越来越坏了。爸妈，我敬您二老一杯，感谢您养育了这么好一个闺女，从今往后我会好好对小欧的。好，来啊，爸，给您坐。挺会说话了。只要他不欺负你就成。谁欺负谁呢？爸妈，我今天特别开心，因为我终于嫁给了爱情。我觉得啊，自己是世界上最幸福的人。我和严谨啊，以后一定会好好在一起的。好。小欧，有句话妈早就想对你说了，要不是你，严谨现在还不知道是死是活呢。他的命是你给的。妈，这件事儿已经过去了，我永远都相信严谨。就是，妈，今天大喜的日子，别想那些不开心的事儿了啊！我哥跟我嫂子经历这么多才走到今天，往后全是好日子。是是是啊，往后全是好日子。来来来来来来来，大家干一杯啊，为了好日子啊！坐下，吃口菜。哎，是啊，好日子还在后面呢，我们呀，赶紧锻炼身体，等着抱我们的孙子。是。亲家母，你可别给孩子压力啊。小欧啊，生孩子的事儿自己定，想什么时候生就什么时候生。我和严谨挺喜欢孩子的，我们俩啊，决定结完婚以后生一男一女，凑个好字。好，咱们就这杯好字干一杯啊！再干一个，来。来来，我给你讲。妈，我给他讲。啊，好，来来，那这给你吧。哎，来来来，挺好的。好，来，你也来吧。哎呦，头儿，你慢点儿。哎呦，慢点，慢点儿。不花钱的东西就照死吃啊？丢不丢人啊？不是，我说你怎么又溜达来严谨的小区了？你是不是有什么新的线索呀？头儿，这个运尸路线法院已经核实过了，而且之前我们也已经实验过很多次了，没有问题啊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我总觉得这条运尸路线会是咱们的突破口。来都来了，有枣没枣的打一竿子吧。走吧。
你们俩这订婚宴也办完了，接下来该是盛大的婚礼了吧？嗯。你怎么看起来一点都不兴奋啊？我昨天晚上失眠，今天白天话说多了。失眠？该不会严谨宠爱的你一晚上都没睡吧？瞎说什么呢？我结婚前就住店里面。这都什么年代了，结婚前还分开睡？想什么呢？说呀。这女的谁啊？严谨初恋。严谨之前说她是孙佳玉的女朋友，但看着照片，明显这两个人就是情侣啊。这照片你在哪儿看到的？那天我去他家，在一本书里面看到的。那这事儿可就不简单了。你也觉得不简单啊？如果严谨交代了其他前任，而刻意隐瞒了这个，那就说明很有可能是他给这孙佳玉戴了绿帽子。以严谨的性格，不可能吧？这你就不懂了吧？男人可以炫耀自己花心，但对于撬自己兄弟女朋友这种黑历史，绝对不会轻易提起。这种减分项，刻意隐瞒也能理解，但你绝不能掉以轻心。严谨本来就是个抢手货，他还留着这照片，就说明他对那姑娘念念不忘。你可得看紧点儿。这年头，初恋杀伤力特别强，你可别一不小心，让这初恋杀个回马枪。严谨不是这样的人。你要是相信他，你就不跟我说这些了。不用走，吃甜品去。没有什么是一顿甜品解决不了的。